主席、各位同仁，我们请邢次长。请邢次长备询。次长，关于今天的这个议案呢、啊，那么我们的态度在上一届的政府已经表达过了。那么如果这些草案有进入到大体讨论或者逐条，那么我们有疑问再跟您请教。好，是。那我今天要跟您请教的是一个，因为您是在接任政务次长之前，您是高分检的检察长，我相信您这个办案的经验一定非常的丰富。我一直有一个疑问啊，就是关于这个检察官这个办案的绩效到底是如何考评。那么我找到一份呢、啊，103年订定的高等法院以下各级法院及其分院检察署与台湾高等法院检察署智慧财产分署检察官办案品质考评实施要点。那么您担任检察长的时候，您做的考评也是根据这一份嘛，对不对？哎，是，哎。好，我要跟您请教，这个无论是这个高等法院以下，包括高等法院、包括地方法院的检察署，或者是智慧财产分署的检察官，无论是公诉组或者是这个侦查组检察官，他的办案的绩效都是根据结案件数、刑事执行案件结案速度、办案维持率跟实行公诉啊，这些分别来打分数，没有错吧？哎，是。我能不能跟你请问了、啊，满分是几分？我们现在啊，不知道，100分吧？100分嘛？哎，100分、啊。有超过100分的，就用100分来计算嘛，对不对？好，应该是。是啊，是没有错的。应该是这样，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因为我们各地检署都有统计室啊、哦嗯，这是门非常专业的。嗯，哎，那所以那、這个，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不够专业？不，我说我们啊、哦，因为我们、哦、不是委员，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因为这个我们的统计室里面都非常专业的啊、哦，甚至包括我们检察官有些地方啊、哦，细节部分也都要问一下统计室、哎。是的，所以那总分应该是100分。如果您不清楚的话，哎、就请我们检察师这个协助回答、啊。我要跟你请问一个。哎，实务上的问题了哈，因为我当然也都看过你们这个积分的计算方式。好比说，这个叫结案件数，如果以这个，叫做侦查案件啊，地方法院，我们用地检署来看好了。它分两种，地检署还有高检署。我们看地检署了，我们以地检署为例了哈，它的结案件数占35%。在侦查案件的结案是占35%的分数、嗯，然后呢，这个办案维持率占65%。我如果讲错，请你指正啊。那么结案件数呢，就照各个地检、各个检察署所提的、所规定的每月办案最低数目，如果达到这个最低数目就是80分。如果有增减每3件。不足3件，以3件算了哈，就是1件、2件、3件呢、啊，都各自增减1分，这都没有错吧？好了，我现在跟你要问的问题是这样了哈，你们这个整本啊，这个分数算得很细啊，这个到底要增加0.02分、0.05分啊，都纷纷计较。我跟你问一个实务上的问题，假设今天有个地检署的检察官。他侦办之后，他起诉了某人，在同一件这个案件里面，同一份起诉书里面，他起诉了他一个罪名，啊，他有去求刑多久，然后这个案子呢，判刑最后定验了，就照这个罪名去定验了，就是有罪确定，跟一个检察官他起诉这个人，他起诉了10项罪名，这10项罪名最后只有1项罪名是定验成立。看起来结果是一样，都是同一个罪名最后成立了，他判刑刑度也一样。那就检察官来说，他的分数是一样的吗？就这个案件来说，报告委员啊、哦，我们这个依照我们办案维持这个检察、我们考评要点，你能不能简单的回答我？我问你说这个积分有没有不一样？有不一样。我这个依照我们考评要点第11条，我就照委员的这个指示啊，我们简单的回答。
比如说起诉十个罪，刚刚委员这样问的嘛，哈，嗯，只判一个有罪的话，那我们办案成绩以一分为准的话，是扣十分之九嘛，哎，十分之九。如果十罪都判有罪的话，那办案成绩就是一分。你是做，你就从哪一个哪一点？我们从这个第，你请你说明条文给我听。办案成绩，每件呢、欸？每件呢、欸？每一罪算一件，还是每一个案件算一件？你搞清楚没有？你啊，你知不知道我在问什么、啊？我先说起诉五个十个罪嘛，是吧？十个罪啊，譬如说起诉我段宜康，十个罪是、哦、然后最后呢定验了只有一个罪，跟我起诉我一个罪，最后定验就是那个罪，分数有没有不一样？你想清楚，你知不知道啊？啊，司长，你了不了解我在问的？是，刚刚委员所指教的部分的话，应该就是如我们如果我们理解没有错误的话，你不要说理解，你从条文里面告诉我，这个条文是你们今天早上提供给我，你手上一定有，你的那个说法在这个条文里面的哪里啊？啊，我跟你请问，这面都讲做案件的件数或者人数，这同一件里面有十个人，他的分数是除以十，没有错，每一个人是除以十。我今天早上跟你们按要这个资料，你们还没准备好。跟委员报告是什么？跟委员报告哈。那在这个第十一点里面，文字上面可能没有办法是这么精准的看得出来，但是我们在统计单位的话，它的计算的标准确实是如刚刚所跟委员所报告的这个情形。就是你事后举一个实例，或者事后来跟我做说明。请你就你们所有的实力，你们实务的操作告诉我，说这里面我看不出有这样的规定，好，完全看不出来，这是第一点。是，所以最后的结果，我坦白讲，我所知道最后的结果，你起诉十个罪名，最后定验的只有一个罪名，跟你起诉两个罪名，最后定验的是一个罪名，结果是一样的，分数是一样的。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检察官当然乱枪打鸟啊。但如果你们觉得实务上不是这样，不是，就是我从资料上看的是冤枉你们，请你来跟我做具体的说明，然后要说明说你们这个条文要到底要怎么看。第二个问题，我接着刚才这个柯委员的所问的啊、哦，我举一个例子啊、哦。2006年，台南地检署的主任检察官朱朝亮指挥了台南地检署起诉了。国科会的这个副主委谢清志啊，然后那时候是前任的副主委，然后那个时候这个2006年5月24号这个开了侦查庭，然后就当庭就收押禁见，最后呢求刑15年，好，然后要求并科3000万元的罚金，那么谢清志的这个律师啊也在现场，好，2012年呢无罪定验。那么我要请问啊、哦，那如果像这个案子，哦，当然这个案子最后定验之后我们才定这个办法，但是在这之前我们已经有另外一个这个规定，那就这个检察主任检察官跟那个办案的检察官来讲，他其实是我定他的这个办案维持率里面的一个小数点啊，这个案子，你把一个政务官用这么重的罪。然后羁押禁见，那最后他无罪确定。另外一个例子是2008年哦的安雅案，那个前任的这个国安会的秘书长邱毅仁啊，依贪污治罪条例被特侦组侦办，然后收押禁见。我不晓得您还记不记得那个镜头啊，就是邱毅仁后来他律师出来说他被剃了光头。后来人家有偷拍他，那个周刊有偷拍到他，他被剃了光头。我是不晓得，在看守所收押为什么要剃光头啊？这个法务部啊，应该也我们以后来谈这个问题啊。他只是被收押禁见，他要么是防止他脱逃，要么怕他串供，为什么要给他剃光头？这个我一直不能了解。但是我的重点今天重点不在这边。2012年6月，他也是无罪确定。那这个案子对那个时候侦办这个案子的特侦组的检察官来说，他的办案维持率，他受什么样的影响？他扣了几分？你能不能告诉我？
你们有没有一个？你们有没有一个扣分是专门针对这个球形比例跟你侦办的手段，到最后跟这个判决结果完全不成比例，完全不对等？他如果这个案子假设他的办案维持率能够维持一定的比例，即便这个案子最后无罪确定，他所有办的案子除了这个案子之外大概都可以这个得到这个有罪的判决确定的话，那对他一点影响都没有，对不对？没有错吧？没有错吧？有罪确定啊。跟委员来说明，有罪无罪的部分的话，这个一定会在那个办案成绩上面会加以显现，但是就是办案维持率会有比例，对不对？是。那我要跟你请教嘛，这个有罪确定的比例是95%或90%，然后最后换算成办案维持率这65%，它最后影响的分数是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好了，我这个检察官这个月多办了一件案件，你们不足三件，以三件算，我的结案件数这占35%就可以多一分嘛，我就多一分嘛，没有错吧？没有错吧？比你们定的标准，只要多一件我就多一分嘛，多四件我就可以多两分嘛，我讲的有没有错？你们到现在还要再研究条文啊？我跟你讲，我讲的没有错了。那你换算比例啊？我要跟你问，这个定，这个办案维持率是90%还是多少？是90%，或者是85%，或95%？它换算成它的分数到底差几分？你去算算这个比例好不好？你觉得这合理吗？是你们看起来好像把检察官有罪确定跟所有判决确定去算他的百分比，这个叫做办案维持率。看起来好像你有罪确定的比例如果不够高，你的办案维持率就会降低，会影响到你的分数。但是你放到每一个个案来看，当我举的这两个例子，你会觉得那个检察官不用负责任吗？那每一个人都只变成你算分数的一个小数点，后面的几位数数字里面的那个一。你们当检察官也太轻松了吧？你们从来没有检讨过这个积分的计算方式吗？你们饱受外界批评，法务部甚至在几年前还煞有介事去做了一个调查报告。市长，您看过那个调查报告没？你有没有看过？对不起，那个委员所指的是，我们会来再把相关的那个委员所指教的部分，我们会来做。我要求在三个月内，三个月意思就是下个会期开始的时候，你法务部来做业务报告的同时，我们就要在每一个委员，我们就要立法院看到你对于这一份高等法院以下各级法院及其分院检察署与高等法院检察署智慧财产分署检察官办案品质考评实施要点，你就必须要我们看到你有过彻底的检讨，对于检察官滥权起诉、滥权求刑，他所要担负的责任，必须要从分数里面看到，即便不在法律里面修订，但是至少你法务部的内控，你的行政命令必须让我们看到你检讨的诚意。三个月可不可以做得到？市长，委员跟委员报告一下，委员举这几个例子，尤其是谢青之案哦，我那个看得非常仔细啊，那个判决我看了，我这个整个我都看过啊。那我也了解委员的对我们的这个对我们的期许啊。市长，因为一个个案，市长，市长是，你也可以检讨之后，你送到我们立法院说。你可以解释清楚说，你们立法院误解了，其实我们的要求很严格。你也可以这样回答我啊。这个数据在反映上。三个月能不能把一个书面报告，不管你到底要改不改，这个检讨报告送到立法院？这个问题很简单。你需要跟我在那扯这么多吗？好，好，委员这样子，我们就三个月啊。我刚刚跟林市长我们讨论一下，可以三个月我们提一个报告啊。好，谢谢。好，谢谢委员。接着我们请周春米委员发言。